家很多的钱，很多东西，天天在道场，功德无量。不能讲这个是高兵才高权人，因为后学是因为到高权人那边上课之后，然后才上完课之后开始施术，然后求道亲口的。后学感恩高老权人，后学讲他的过历过程。高老权人从山东东北出来一个，新义组是有关系的。出来的时候，总共13个人，在途中全部都走了，只剩高老权人一个到台湾。他走的时候，他有一个女儿6岁，一个3岁，还有肚子还有个小孩。而他的哥哥，共产党每一天一个礼拜去3次，逼着他的大哥，他说：“你弟弟去哪里？你弟弟是反叛分子，要枪毙。”结果害了他的哥哥上吊自杀。结果高老前人回到安东去的时候，要去度化众生的时候，后来回去要办的时候，他的侄子就指着高老天人说：“我恨你，我恨死你啊！我绝对不求一贯道，因为我爸爸是你害死的啦！你怎么来跟我求道？3天法会上完，怎么讲都讲不通。”后来那个点呢是没有办法，那时候那个高老天人归空了，那结果他就换出高老天人，他那个什么归空的时候，他的那个办的那个法会，连总统很多人都亲到距离。结果他的侄子看到之后就跪下来，他说：“原来是我要亲口，我要求道，我要亲口，我要修道。为什么？因为原来我们高家出了大菩萨，我们高家出了一个圣人。”我们整个一贯道在整个历史当中，这个荒谬当中，过去请大家听，有人讲说他